这是哪儿啊？舞台啊，不是说好了吗？要给你做一场专场的演唱会。记得给我。你坐好。今天这场演唱会只属于你一个人。想你在每个寂寞夜里，忘记时光中总有个你，提起那份爱刻骨铭心。或许伤痕被时间治愈，天已黑，想记得陪我睡，任你醉，是思念在作祟，想去追，却只能追得回安慰，等待下一次轮回。喜不喜欢？喜欢。我生在西安，18岁之前没见过海是什么样，我第一次看海就是在这儿。在这里吗？对，我们第一次参加音乐节就是在上海，那时候我们刚出了第一张专辑，有点小名气，大家伙嚷嚷着非得要庆祝一下，又想看海，所以我们就来这儿了。那时候长征还没加入呢，我们都18、19岁，年轻气盛，喝酒撸串笑笑闹闹，当时我就在这儿发誓，我一定要成为全中国最有名的乐队。谁都没想到后来是那样的。我们在北京混得实在是太落魄，所以你就来上海了？我想重新开始，或者就地结束。遇见你是个意外，其实遇到你也是一个意外。今天看见你在台上，有那么多人给你喝彩，为你鼓掌，那种感觉好不真实啊！我心里就忍不住的在想，你那么优秀，为什么会喜欢我？那是你觉得我优秀，我的成员们还问我呢。说你一个什么都没有的人是怎么骗来这个这么厉害的女强人？女强人是我吗？怎么了？没人这么说过？没有，从来都没有人这么说过。我才刚刚过的实习期，跟我上司比还差远了，跟安妮姐那样真正的女强人比，我更是什么都不算。可上次你还说你已经代表公司跟好几个国家的团队沟通了，这还不算女强人啊？其实这些都不重要，当你喜欢上一个人，你就觉得他什么都好。喂，关关，疼了。关关，就好就好。哎呀，你怎么不接电话呀？你急死我们了。不好意思啊，妈妈，我刚才在听一个演唱会，然后我就把手机弄静音了，我没看见。你听音乐会设静音以后，你得看看电话呀，是不是？妈妈，爸爸，给没给你来电话？我们担心了一晚上了。哎，关
关关，我说没事嘛，可你妈不相信啊，一直说你打了黑车怎么办，被人拐卖怎么办，上当了怎么办，哎呀神经兮兮了，编了一堆故事，我怎么劝都劝不住啊。回来就好，回来就好啊。没回来，他在外面呢。哦，在外面啊，找到就好啊。哦，不，你赶紧回家吧，你还在干什么呀？我没事儿，妈妈。没事就好。妈妈想让你赶紧回家。对对对，早点回去啊。你这大晚上的，一个女孩子在外面，我们又没在你身边，旁边又没人陪你，你说。哦，是不放心。那我不放心呢。哦哦，好好好，啊，关关，早点回去啊。听妈的啊。对不起啊，妈妈。你有什么对不起的，傻姑娘？你跟妈还说对不起啊？我是你妈，有什么好对不起的？我就是担心你嘛。对对对啊！对，遇到这种时候，你一定要把电话要看一看，关静音的时候你要看看。爸爸妈妈肯定给你来电话。啊啊，好好好，好不好？啊，乖女啊，等着。祝你生日快乐！祝你生日快乐！来来来，宝贝，生日快乐啊！我们老九给你祝生日快乐啊，宝贝女儿。谢谢爸爸妈妈。谢什么谢？不用谢。不用谢，不用谢啊！你在外面快快乐乐的，我们就放心了。哎，赶紧回去吧。早点回家啊！啊，早点回去了，早点睡觉。那女孩子可是不能熬夜的啊。对的对的。熬晚了有黑眼圈的，对皮肤不好。听见没有？好了，我知道了，妈妈。你们也早点休息，晚安。今天你生日啊？嗯。怎么不早说啊？我怕我跟你说是我生日，你还会准备礼物，怪不好意思的。你还真贴心啊。那这样，我送你一首安可曲，好不好？好啊。来，坐上来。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。关雎尔，祝你生日快乐。怎么了？不喜欢啊？不是，不是。你知道吗？从小到大，我都不是最起眼的那个。小时候班级里搞活动表演节目，从来都没有人会想到我。后来长大了，上大学了，参加社团，我也是端柴倒水最不重要的那个。就连在22楼，我也是最普通最不起眼的。我从来都没有想到有一天会有这么浪漫的事情发生在我的身上，会有一个人唱歌给我听，祝我生日快乐；会有一个人像你这样对待我。